因为烦恼闹到交通部观光局宣布，2月底进前，旅行社拢袂当带团去中国旅游。详细旅行社算会了差不多2亿6千万，其他像凤凰旅行社2月底进前取消50团，算会了差不多2850万。另外，珊瑚旅行社1月底进前损失超过1000万。业者烦恼时间若是拖久，可能就会惨歪歪。即马按算互员工休无薪假，或者是要甲政府申请补贴，像SARS时来争取减税。各种大陆旅游包套的行程，即卖因为武汉肺炎的疫情失去控制，全面来喊停。旅游业是拢在喊惨，无想到30号观光局宣布，因为疫情真严重，旅行业暂停出团去中国，延长到2月底。虽然无包括香港甲澳门这地区，但嘛是互旅游业是愈来愈困难。以香西旅行社为例，今年春节出团的旅客全部安排提前返来台湾，2月底进前，敢若是协助消费者景点的门票。带媒这的退费甲转团营收损失达到2.6亿。如果是持续到半年以上的话，那很多旅行社可能不见得会撑得下去。取消出团之后的一个补贴，或者是这个营业所得税能否减免的问题，那这个部分都是对旅行社比较实质的帮助。武汉肺炎带来冲击一直扩大，香西1月21号宣布暂停500团以后，无偌久，阁升级暂时停止所有的大陆团，即马阁再扩大到香港、澳门这地区。2月底进前嘛，全部来停止出团，开放专业来退钱，业者嘛规气取消今年的春酒。其他参像是凤凰旅行社2月底进前嘛取消50团，预估营收会损失2850万。珊瑚旅行社1月底进前取消39团，损失超过1000万。5号旅行社嘛宣布3月底进前会暂时停止大陆团，营收嘛因为安尼大来减少6700万。业者烦恼这波疫情会挡袂牢，若是长期落去，恐惊会袂堪折，无排除会用无薪假的方式来应付。希望是朝着无薪休假的一些劳工的权益上，看有没有办法做一些补偿给这些劳工做一些救济。若是旅游业，参像是豪泰汽车，考虑到室内空间感染病毒的机会增加，嘛宣布来取消春酒。其他的业者嘛可能会对咧安尼做，互饭店业者嘛就爱面对大量的春酒来退订。对着这件代志，交通部观光局部长林佳龙出面，30号紧急甲各大旅游业来开会讨论纾困的办法，希望会当帮助业者渡过难关。记者综合报道。